来到爱国护林馆，特别小猫巴克利造型的扛棒甲大型气球所吸引，这出以台南特色甲街头景色为主的动画电影，自推出以后，就得到侪国内外大众的肯定。市府文化局为了小挺在地动画产业，特别将电影当中的人物、场景甲故事拢搬到这，参像趣味的猫咪乐园同款。第一天开播就吸引侪游客来打卡翕相。我们就被那只猫吸引过来的啊，嗯，他觉得整个很可爱啊，对啊，然后他也喜欢猫啊，所以就一起来看这样。你喜欢猫吗？很喜欢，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很可爱。可爱哦。小猫巴克利是国内的电影动画，那获得非常多的国内大奖，可以说是台湾这几年当中最受到欢迎的一部动画电影。那它的场景的原型就是以台南为主，那因为邱导演也是台南人，公司也是在台南，所以我们这一次特别把小猫巴克利的场景搬进了我们爱国妇人馆，那将里里外外打造成小猫巴克利动画里面的这些场景，所以会让民众来到这个地方来寻找小猫巴克利里面的动画里面的一些场景。为了支持台南，加上电影故事中的主角嘛出现伫香格里拉台南远东饭店，所以该饭店除了独家赞助展览，卖伫因的大厅推出躲猫猫游戏等一系列的体验甲好康。让我们的大小朋友们只要在饭店的大厅找到10只可爱的小猫巴克利，就是我后面的这10只，就可以到我们的远东咖啡享有1到4个人以内的一个用餐75折。那现在也正要迎接我们的农历新年的到来，许多旅客会到台南游玩。那房客的部分的话，他只要找到8只我们就会送他小猫巴克利在电影里面他最喜欢吃的叉烧菠萝包来到展览就参照今年电影故事，欢迎市民或是外地游客，把对2月9号一直到4月5号这段期间来行一转，特别到2礼拜进前坐指定的客运车来参观，也有机会得到小猫限定的小礼物。台南新闻军及郭博义采访报道。